现在我来为大家演示一下我们这个油管破裂之后的一个油管的更换的方法。这上边先用这个尖嘴钳把上面松动一下，然后就可以用手直接可以拧它，把上面这根拆掉，然后下边是一个 M3的宝塔弯头，找一个平口螺丝刀，将这个螺丝拆下来。由于我们这个油管的卡头是铜头的，铜卡头，然后我们需要找一个类似于这种的斜口钳，把这颗铜头轻轻的给它弄下来一点，然后用手直接可以拔掉。到这个程度之后，因为这个管已经破裂了，直接换掉，然后把这个配件留下来，还有这个黄膜的这根弹簧留下来。到这边把这个拧下来，然后我们找一个新管，这种管在这个网络平台上都可以买得到。然后把这个套进去，然后直接塞。我们塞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尽量不要折到这个油管。油管塞好之后，直接用手拧，让它拧到位。当我们用手拧到位之后，用这个尖嘴钳再加2把力，防止它脱落。塞回弹簧。好，别忘了这个铜套。这个油管的长度，我们就自己用手卡一下。它比如说是这个长度，因为这个东西都是自己可以自己手动搞的东西，所以很多东西都可以自己决定。自己决定它的长短。OK， 我就选到这么长，我直接拿尖嘴钳给它剪掉。我把这根爆壳的油管直接用斜口钳。拿下来之后，和上一个方法一样，给它穿进去。再用尖嘴钳把这个管再给它卡上。最后一步。把这个弯头再拧回这个螺丝上面，
好，我们油管放好之后，现在我们来试一下。好，一切正常。检查一下，用手试一下，然后不漏油就 OK 了。多试2下。